在一些制作精良的电影作品或者是音乐作品当中，我们经常会碰到这样的一些立体声音效，比如声音突然间从左耳传到了右耳，又从右耳回到了左耳，或者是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画面中有一架直升机从画面中飞过，同样我们的耳朵也能感受到这个直升机从左边或者右边，甚至从上方或者是后方飞过的一些声场。那么今天我们来聊一下声音的动画，如何去产生声音当中的一些动态效果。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今天的主题。在我们进入具体的操作页面之前，我们先来聊一下第一种特殊的立体声音效。我们在电影当中经常能听到直升机呼啸而过，或者是说一辆警车它的警笛声，我们听到的状态一般都是由远到近，然后呢又逐渐远去的这么一种状态。那么这种状态实际上在物理学当中呢叫做多普勒效应。通过这张图呢，我们可以看到，那么这个救护车它逐渐的驶向前面这位男士，当他靠近的时候，他发出的这个声音呢频率相对较高，所以说当救护车也好，警车也好，我们听到的声音会越来越急促，越来越间隙的这么一种状态。当这个救护车驶离我们远去的时候，它这里的声音的频率呢就是一种低频率，整个的声音逐渐的慢慢的远去，或者是逐渐的低沉，不会那么的急促。那么这种效应呢，就是我们在现实生活当中经常能听到的一种声音，在物理学上呢它叫做多普勒效应。那么这里的含义，多普勒效应是波源和观察者有相对运动时，观察者接触到波的频率或波源发出的频率并不相同的现象。比方说远方疾驶过来的火车鸣笛声变得尖细，而离我们远去的火车鸣笛声则变得低沉。那么这个就是多普勒效应所产生的一些现象。我们现在要看的第一个效果就是如何去模拟这种多普勒效应。我们来到软件界面，来看一下在 Audition 当中如何去使用多普勒效应来产生一种不一样的立体声音效。在效果菜单当中找到 Special 特殊这个选项，然后它的第二项呢就是 Doppler Shifter 多普勒转换。点击打开之后呢，我们会发现上面的路径模式呢有两种，第一种呢是线性模式，第二种呢是循环模式。下面呢还有一些具体的调整数值，关于这些数值呢我们暂时不用去管它。我们先来看一下它具体的一些效果。在这里呢我准备了几种不同的交通工具的一些音效。关于这个直升机呢，我们现在来找一个预设，比方说找到这个 large track 这个音效。找到之后呢，我们现在呢先关闭这个效果，听一下原始的这段文件的一个状态。这个直升机原始的状态，也就是一个直升机从我们头顶飞过的这么一个音效。那么现在呢，我们就是利用多普勒的一个转换，看一下它能达到什么样的一个音效。听起来还是比较明显的，尤其是你用耳机去听的话，这个直升机我们可以通过声音感受到它是从我们的左边，然后飞过头顶之后呢，往右边这个方向飞了过去。当然如果说您使用的是手机，就这种单声道一个喇叭的设备来看这个视频的话，可能听起来效果不是这么明显。我们再来听一下。那么这个就是直升机我们在电影当中能听到的一些音效，尤其是在 5.1 环绕立体声的一种环境下，或者是说制作比较精良的立体声的模式下，都能听到这种音效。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警笛，也就是警车，它能达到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效果。
这个警笛呢，我们现在来预览一下。这个比较典型的一个警车开动的一个声音，我们呢现在找到 Special， 然后利用多普勒转换看一下，在这里呢选择这个 Ambulance， 也就是急救救护车的同样的一个选项，我们来看一下它能达到什么样的一个效果。同样的声音呢，也是从左边，然后很快的达到了右边的这么一种状态。那么这个就是我们利用上面的急救救护车这个音效。那么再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火车这个音效。我们现在还是使用这个多普勒当中的一个预设值，比方说呢，这里有一个叫做 Super Fast Passing Train， 快速通过的火车这么一个预设值，我们直接使用它，我们来听一下整体的一个效果是什么样的。这个效果呢，我们可以通过耳机来观测到，或者是说听到的，就是这个火车是从右边然后开向左边的，至少从听觉上是先从右声道来出这个声，然后再进入左声道。通过这个简单的几个预设之后呢，我们大概就能了解到多普勒转换对于我们在制作立体声音效当中的它一个具体的作用，也就是产生刚才我们在图片当中看到的多普勒效应这么一个状态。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去我们对它进行一个操控。那么在这里呢，我们用这个警笛先做一个示例吧，就这个文件先做一个示例。比方说呢，我们现在回到它的一个默认值，我们看一下它到底是干什么的。现在比方说警笛呢，我们现在离这个警车有一段距离，我先要控制它是由左边到右边，或者由右边到左边，应该是怎么样控制呢？我们可以看到呢，这里呢有一个坐标图，那么它这个箭头我们可以看到是从左往右的这么一个状态，所以说呢，下面对应的就是 coming from 多少度。那么这个度呢，它指的就是这种声音效果它来源的一个角度。因为我们人耳去捕捉这个声音的，它是一个声场，所以它可能是有，我看应该这里有一个一共是360度的这么一个整体的一个度数。但实际上呢，通过平面的话，我们可以控制它声音的一个方向。比方说呢，我们现在来控制它由左往右的这么一个状态，我们来听一下。那如果说我们想将这个声音是由右往左的一种状态呢，同样去调整这个角度，我们将它这样拉过来之后呢，来到这个角度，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箭头的方向，也就是整个声音逝去的一个方向。我们先来听一下。这样就能达到我们人为的去控制这段声音的它的一个传递的一个方向。那么关于上面的这个 starting distance away， 它指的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这个声音它离我们的远近。比方说这个警车它离我们想要的这种效果是离得比较远的一种状态，就这个警车它离的是很远的一种状态，我们呢可以去拉大这个值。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坐标呢，它已经来到了这个坐标的一个中心点。假设如果说我们人在这个位置的话，它整体的距离被我们拉大了。然后呢，下面这个 velocity， 它呢指的是速度的一个意思，我们可以看到是每秒多少米。那现在我觉得这个速度还是就声音它传递的一个速度还是比较慢的，
所以说呢，我将它调整到100米每秒的一个状态。现在呢，我们来听一下它是否是相对来说比较远的一个状态。同样的道理，如果说我们想让这个声音它的音量比较大，也就是说这个移动的物体离我们比较近的话，我们还是调整这个值。那现在呢，比方说我把它调整为200的这么一种状态，然后呢，这里调整到20，那么200米每秒传播20米的速度的话，也就是说整个它的一个过程可能要持续一个10秒钟的一个节奏。那么200除以20就是10秒钟。我们可以看到上面的小点，它指的是整个声音传递的一个过程。我们现在来听一下。声音呢逐渐的由远及近。那么下面这个 passes in front by 多少米呢？它指的意思呢，就是说这个声音，比方这个车，我们对这种音源是想让那种感受，就是位于我们前方的这种状态，对我们脸部冲击的这个状态，它大概有多少米的一个状态？那比方说呢，我想将这个值给它调大的话，当这个车经过的时候，它整体的声音呢就会有一个加大的这么一个状态。听起来还是比较明显的。那么下面这个 passes on right by，同样的道理，就是它这种效果呢，在我们的左边这个感觉上，它离我们的一个远近的一个程度。那如果说你要调到对它右边的一个状态，调到什么一个状态？那如果说你要将它调到左边呢，我们直接取它一个负数就可以了。我们现在来听一下，是否能将整个的声音让我们的左声道更加的明显一些。那么右声道的效果呢，就不是那么明显了。同样的道理，如果说我将它拉到这个 passes right by 右声道的话，我们来听一下。很明显，右边的效果呢，它持续的时间也更加的长久一些，效果得更加明显一些。那么下面这个 adjust volume based on， 它指的就是说，我们来调整现在音效当中的音量的话，它是根据什么？是根据它的一个距离呢，还是根据它的一个方向？那么两项选项呢，我都打了勾。那如果说你在自己制作一些特殊音效的时候，你只考虑它的距离，或是只考虑它的方向的话，去掉当中的一个勾就可以了。一般来说，我们去制作这种音效的时候，肯定是针对于图像的。比方说在画面上面，在视频的画面上面，这个火车是从左往右开，或者是说从右往左开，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能进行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调整。那么关于它这个循环模式呢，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大同小异的。不一样的一点是，它整个声音传播的一个角度是一种循环的一个状态。那么通过看到这个图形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声音应该是先从左边，然后呢逐渐到右边，因为这个箭头就所指的就是它的一个方向。那么这个 radius 呢，我们可以就是它的一个半径的一个状态，我们可以进行一个调整。然后下面的这个 center多少米，然后离你的右边多少米，它也指的是一个声源的一个概念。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在下面不停的去调试，看一下它具体的一个效果。比方说直升机这个效果呢，我们现在呢想让它的一个声音是由右边然后来到左边的一个状态，我们呢现在就可以去这样去调整一下。因为刚才听到的状态是由左的往右边，我们可以看到这是右边，然后它持续的
来到左边的这么一个状态。那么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然后可以将这个稍微进行一个调整。这个直升机听起来至少是离我们比较远的，所以呢，我们可以去调整这个位置，可以让直升机的声音呢离我们相对来说近一点。因为我们可以看到 center in front by， 也就是说声源的中心点离我们所倾听的它的距离大概有多少米。我们在这里呢可以大概调一下，让这个声音听起来更加明显一些。或者是说，我们想让整个的速度加快，就是让它飞行的一个速度加快，我们可以调整这里的速度。这样的话，整体它的音效的话，它飞跃的速度就很快了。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距离点是304，然后这里呢速度就200多，206米每秒。这样的话，它整体的一个速度就加快了。可以通过这里的 super fast passing train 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速度就是整体比较快的一个速度，它突然间就飞过去了。所以说，如果说大家对这里的数值不是很明确的话，完全可以利用上面的这些预设值。那么是否说多普勒效应它只针对于这种交通工具的特殊音效呢？也不完全是。比方说呢，我们在这里选择一个音乐文件，我们可以试一下它整体的一个效果是什么样的。这是一段纯 solo 的一个吉他。我们在这里选择一个 being spun in circles， 也就是有时候我们听到的那种音效，就是左右声场的左声道跟右声道互相交互的这么一种效果。
的调整的话，我们可以人为手动的去控制它的一个过渡的一个速度。这个呢，可能是在这个可视化的面板下很难做到的一点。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才通过这里的调整，手动的调整所产生出的关键帧呢，是非常非常平滑的一个状态。另外呢，当我们对一些声音效果进行动画处理的时候，用拖动的方式也不是那么合适。比方说我现在呢进行一个 Studio Reverb， 就是混响的一个处理的时候，我同样呢在这重新写入一下，进入到写入模式，我同样呢可以对这里的干湿声的一个比例进行一个动态化的一个处理。现在呢我们回到刚才的这个面板当中，我们呢打开来看一下刚才我们对这里的处理。这里呢我们可以明显看到整体的一个混响的一个状态，就是通过这里可以调整。同样打开面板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的滑动条也跟着去滚动。这个呢就是混音台或者是说调音台它对声音动画的一个处理，或者说动态的一个处理。掌握了这个工具之后呢，对我们后期去创造一些特殊音效，或者是对音乐进行更精准更精确的一些混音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声音的动态化或者是声音动画在音乐的混缩过程中，或者是制作特殊音效的过程中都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当然除了控制声音的动态之外，我们还需要单独的对声音的外部环境进行控制，例如单独控制混响、回音或者是延迟。那么这就需要我们去使用多轨模式下的 Bus 总线功能来实现这一目的。那么我们下个视频具体来聊一聊总线。这就是本期的视频内容。如果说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用，欢迎留言、订阅、点赞、转发。我是老张，我们下期再见。Peace out。